我们既然说到声音啊，我们现在先轻松一会儿吧，好不好？就是我们说这个西塔的启动这个声音啊，对，因为我们最近已经很习惯了，好像换个舵机开机手没有那个启动的声音，第一个反应我车是不是坏了？就滴滴滴滴那样子的。对，就是西塔的开机的声音。对，旭哥说这个还是有故事的。听一下，还是有。哎，你的电池来一个，来一个。对，座机现在是正常工作状态，然后再插它。啊，这个就是这个声音，咚咚咚咚。他那个当当当。你听到了吗？对，我听到了，刚才前面玩法你听到了。啊，这个声音我还是说了，就是以前刚开始做舵机的时候，我先做生活，可能经常要动。也是对，刚开始做出来的舵机也是没有声音的。后来一个朋友问我，这个台湾的新将有声音，你能不能做声音？我说这个很简单，因为我以前是做电条，做过电条，电条的所有声音，电条的所有的声音实际上就是电机发出来的声音。你的电条通电上电的时候，如果没插电机，是一定没有声音的，一定是没有声音的。那我说，那舵机想要出声音，那也是让它的电机去发声。这个是其实我原来一直还以为就是西塔的，对，它是有个小喇叭，但是普通喇叭，因为西塔的这个开机的声音，它有点像我们以前那个和弦手机的那种声音，对，它是很悦耳的那种，它是有音调的，对，它不是那种普通的滴滴滴的这种声音，它是个调。对，我们说这个调子其实是有故事。对，然后我说很简单，这个做本身没问题，我半天就能做好，但是最大的问题是用什么声音，这个是最大的问题。后来我琢磨了2天，最后用的什么声音呢？开始说考虑过 Windows 的开机声什么这些，那个没打那个也太长了吧。然后让我学音乐的朋友说，呀，你给我想一段声音，想一段和弦。他最后也不能实用。后来我就想啊，那至少我先想是一个3声还是4声还是2声更好一点，最后选择了3声。然后后来突然说想起来这个上海滩的第一句叫米嗦拉，那个上海滩第一句米嗦拉，我觉得这个声音蛮好的。就是现在你们用到的西塔舵机的所有舵机现在都是米嗦拉，一直就从开始就没有改过了啊。但这声音其实蛮好听，我是没有想到，那电机是怎么能够发出这么悦耳的声音？因为这声音真的很像和弦的那种，对，它不像是有个麦克风，对它这种并不像是简单的喇叭，对，其实还是因为它有音调了嘛，它有音调之后，它怎么让它有音调？然后有音调就是你比如说任何声音都是一个频率，那么我假如说我让电机每1000赫兹正反转，它就会出1000赫兹的声音。如果它1200赫兹，它就出现1200赫兹的声音。其实人耳的声音会到200赫兹，其实那个声音就已经你已经听得很清楚了。50赫兹的声音你就很难听到了啊，200赫兹、100赫兹，差不多人耳就能够接收到了。那我还要去选择人耳比较敏感的那个音段，去做这个3声。对，我会这样的话呢，人耳比较敏感的音段，它在启动的时候那个耗电流才会能小一点。我觉得今天到直播间来的小伙伴，这会好像有点卡了。那个有小庄同学他说类似靠编程指路。对，编程的，这是编程，有专业。对。